啊，该动是该思想有动，哦，啊，这伫个做甚？咱民政府伫这个美国做事的代志，有开做一记者会、参会吼，也是办一个活动，啊，是讲去日本参拜这个天国神社，也是去见这个天皇、大祖师等等这类。拢去用外口的人去解脱，讲办旅游啦，办旅游。即摆咱反倒头来想吼，办旅游你太着去国外，办旅游你太逐单拢去一个新家。你若用咱台湾人的思想来讲吼，一个新家算是咱讲皇帝咧。林堂也是讲迄种，迄毋是讲讲外年啊，咱讲光彩也是讲，也是讲有啥物款好，咱讲欢喜的。去遐面，你袂我当去欢喜的啊。去遐是你看一个历史，看一个过去咱的先人战败，咱战败了啊，咱一寡英灵复强凶就伫遐啊。所以有人咧解讲啊，你讲咧办迄个日本怀旧之旅。什么东西？因为无了解，所以会误解。啊，这个新闻消息，伫即摆台湾岛内，这个媒体吼，伊袂去甲你报这呢。啊，若变报，拢甲你报负面呢。啊，你台湾政府吼，个人甲啥物人车祸啦啦，你台湾政府个人欠债啦，向放火啦。啊，所以电视若咧报迄种。越有争议性吼，越有争议性。越有争议性的一挂新闻吼，你就要注意较深。迄后壁有啥物物件咧操作？啊，无是啊，媒体一直连，一直点，对台湾民政府一直攻击，相当严重。当然，即摆豆豆仔来减少啦。啊，你来看这個，这各国的媒体，你用网络咧查，找到咧。哦，找到嘞！有人讲哦，这是迄落啦，这是开钱去买啦，买广告啦，哦，开钱去买广告吼，我暂时同意这个讲法。我若开钱买广告，爱有广告效益嘛，对不对？啊，迄个广告效益是啥？这有啥物款的广告效益？我讲咧卖啥物产品？这个广告是咧广告咱的活动咧。所以，咱大家来用台湾媒体迄个 logic， 就是迄个思维啦，吼、哦，迄、那个思想咧来看新闻啊，你差不多拢是误导的。过去真侪政论节目也是有一挂即个名嘴啦，也是讲一挂即个学者、研究者。拢针对足侪款的议题咧研究，吼、哦，台湾的地位到底属地叨一个？即摆嘛有人主张台湾地位属于中国的啦，吼、哦，伊的主权属于中国的啦。啊，只是即摆地理也都互美国占，有人咧讲啊，啊，足一种讲法啦。啊，但是讲法有讲出来，有发表文章，迄拢一回事啦。亲像新台湾文出来，伊嘛算是一种学术的一种的发表。但是你发表出来了，你去在执行看嘛，你去在执行看嘛，看执行会行。啊，咱比较提出侪物件，就是讲，咱有时啊，咱单看一个点，咱会无了解。311，这个美国在台协会吼，伫台湾设一个关口，把因的侨民，把带去麦当劳。啊，这是一个足奇怪的现象。因为咱的理解吼，这个中华民国政府家己已经有迄个移民官啊嘛，有迄个海关啊嘛，所以进出关应该是透过遐。但是 AIT 的这个工作人员，伫这个311大地震，这个日本的这个原住民的发电厂吼，迄、那个去予派去的时阵吼，拢甲侨民撤退了。即摆出地问题出伫。前啊，伊有这种新闻出来，啊，这个新闻吼，咱无注意看，咱阁无了解，哦，我予大家看，迄个新闻安怎来？
弟弟来台湾的96年在日本的美桥，你甲看，这个新闻都出名哦。三日月看完，伊就是用这个歌，咱这个歌，伊电脑把个网络的线机有诶资料有啊，伊就开始对车开始一个一个在的，哦，检查伊的身份啦。陈从搭东京，已经搭华航的包机抵达了桃园，现在是透过 AIT 安排暂时住在饭店，而同时 AIT 也已经宣布，他们为了要协助美侨顺利的撤离，所以今天开始要暂时停办美国签证。AIP 针对这件代志，停止这个发这个签证，啊，就发言人，伊就派一个发言人出来讲这件代志，哦，讲这件代志，啊，较早的签证，啊，这新闻都讲到一点哦，美侨入台享有免签，伊讲享有免签，一个美国公民对加州。到一家这个佛罗里达，吼、哦，伊敢卖签证？唔免吧，家己国内了好，敢卖签证？唔免吧，白白拢是美国的属地，敢卖签证？唔免吧，伊来台湾，现在唔免签证。台湾是美军的占领地，你用这个角度来理解，你就知影啦。台湾是美国的占领地，吼、哦。咱再来看一个消息，吼、哦。咱来看一个消息，赶快，美国建机呢，在台湾。这新闻应该知吧？哦 ，AIT 的人在走出来讲话 ，AIT， 伊也会记你这个单位，这个单位不止啊大，只不过吼、哦，咱无去了解背后的动机，还是讲背后的啥物新闻？这 AIT 伊有法度直接涉海关 ，AIT 对中华民国来讲，伊只是一个私人的公司行号，还是讲一个机构单位？伊毋是啥物大使馆，伊毋是迄种美国啥物啥物官方的啥物单位，但是签证是伊咧发。佮最趣味的就是讲，泰达拜若有佮美国有关系、佮国际社会有关系、佮即个中国、佮美国、佮日本之间有关系的新闻 ，AIT 就会跳出来讲。咱来好好思考 AIP 是啥物款个角色，吼、哦。咱咧讲台湾无国际承认的政府，这是民政府讲，这是咱第一摆去告美国告了司法伊伫即个判决书顶头写，为着这我去查，我一开始来我拢弄做遮英语人，拢做厉害吼，拢做假甲我骗，假设安尼啊，所以我客人资料我拢去甲上网络去甲查，大家拢查会见，毋是查来台湾民政府的网站哦，是查来外国、查来美国的网站。所以我去甲查了，才知影台湾民政府依照国际法律一直咧帮助台湾人民，
要发声啦，帮助台湾人民伫国际发声，互台湾人民会当浮起来。啊无，其实即摆代替台湾人民咧发声的是遮中华民国遮个政体，伊用中国人思想的迄个立场咧替台湾人发声，说真正的台湾人声音无去啊。你去比赛，哦，奥运的迄个比赛啊，都侪拢是台湾的主题哦，但是因派啥物款的旗啊？是咧五千的迄个，迄个里约奥运有一个难民队伍，伊就是用迄奥运旗迄个。咱过去咱看无那一面旗是什么意思？啊，即边里约奥运有一组叫做难民队，啊，迄个来看中华民国这个中华台北，你会知即叫做难民队。啊，难民嘛，毋是讲咱现在乌白讲讲的，啊，难民嘛，毋是讲哦，难民就讲哦，这是歧视啦，哦，咧歧视啦。啊，咱看遮个物件，咱敢知影讲，刘邦建权在台北，伊敢称叫做 Chinese Taipei。我过去甲一个英文老师讲，啥物叫 Chinese Taipei？ 我甲问啦，伊讲中华台北啦，啥物意思嘛？啊，中国台北、中华台北意思嘛？啊，是安怎 Chinese Taiwan？ 唔 Chinese Taiwan、Taiwan， 是安怎叫 Chinese Taipei？ 伊无在条，甲我回答一答。新台湾人内底讲啥物嘛 ？Chinese government in exile， 流亡 in Taipei。刘邦建权伊个干签的宿舍就是伊个名称甲伊个所在位置。好、哦、啊，大家无了解这个部分，我再来大家看啊。所以甲看吼，即个维基百科啊，维基百科内底有写着即个流亡建权，吼、哦，你看伊叫啥？波兰流亡政府嘛，流亡开始的年份是特别嘛，吼、哦，啊，遮伊是对对流亡出来，你着对遮看，你着知影，吼、哦，啊，总部最早在巴黎，啊，最终在伦敦啦，所以叫做波兰。哦，啊！你看遮，遮嘛西班牙、捷克那种流亡政府啊，这拢是哦。你看大韩民国临时政府啊，这嘛是安尼，伊就是本来预备流亡出来，走去到倒位啊。哦，啊！你看遮足趣味啊，这个缅甸流亡政府哦，这个国因的国旗足熟悉吼，有无？这就是甲中华民国做嘛子，所以才有这种物件。啊，到这段吼、哦。流亡建款，写着这有无？中华民国流亡政府。但是呢，伊只有写中华民国哦，因家己无认为因是流亡。哦，啊这段伊在咧解说这是啥物物件？1949年流亡。哦，这段在咧解说。啊，有时啊，你看这个中文版的吼，会袂准啊，你倒来去看顶头吼。叫一个简我看卖，你来看遮啦，你若甲切做英文版的吼，你就知影伊咧解释有诶中文版的会写了甲英文版的无同，啊叫写，吼、哦、，ROC 的政府，吼、哦，伊流亡去，伊代表遮个资料安尼，啊其实全世界有足侪的流亡建款，只是咱毋知影迄段历史。啊，所以强力台北就是这个意思。但是呢，当我甲这个英文老师讲这件事情的时候，伊坚持否认我的解释。伊讲，哎，我袂讲。但是我问伊讲，啊，你阿无我讲，我袂讲，你来讲一个正经的给我听。哦，你不是我袂讲的嘛？你讲，但是伊同我解释。哦，啊，当然有人讲啊，这你台面上家己的便宜啊，你家己讲，不要紧啊。伊若是安尼理论嘛，袂要紧哦。伊咱即个当然，如果伊伫咧提速，咧做一寡迄个国际的一寡政治活动，是讲咱去过美国、过即个中华民国，即拢有证件出来嘛吼、哦，大家嘛怎解嘛？伊放弃
放弃迄个物件嘛，你敢有看到？哦，伫网站有看到。哎，放弃迄足简单诶，迄白纸乌字顶面写甲足大字诶啊。啊，当然你若搁看无，咱讲迄是造化啦。哦，来，安倍吼，伊咧甲即个卢西亚来讲，哎呀，你着发生斯德特。啊，一开始当然嘛，看无种新闻咧讲啥话。像咱也去查者啊，啊，其实咱来去看旧金山和民调哟，伊都写伫即即几块块。因为迄个时阵战后的正面，即几块块是迄、那个，哦，迄、那个咱讲苏联，较早叫苏联，即摆无叫苏联，俄罗斯人来讲，这就是讲，迄时阵分配正面，迄蒋介石来占遮的，啊，因迄、那个啥，迄、那个俄罗斯去占倒位，美国去占第几块块块是就是安尼。迄个时阵，一直到今仔日，啊，日本想要甲退倒，啊，日本若要退倒来，伊嘛要根据国际法啦。啊，这种讲法吼，足容易予咱感觉讲，啊，这样中国人咧讲迄个，台湾澎湖是中国，数千年来不可分割的神圣领土，有啥物感觉？中国人伊咧讲的这个讲法是咧讲迄个历史感情。但是安倍伊咧讲这个不是历史感情，伊咧讲迄个国际法律，啊是偏差伫遮啦。但是咱看起来，咱感觉讲啊，着过去恁有一段时间有一块即四块块，啊你即摆想要退倒来，你嘛是基于情感，迄根本甲情感无关的。但是咱看无，因为咱无对这个国际法的了解。好来，咱来看这个新闻，咱即摆咧开始解读新闻。你看了这个新闻，你就想，哎，这到底种新闻派？直升机首降，模拟总统撤离，总统现在要撤离。你刚才看一篇新闻，你看无？但是咱即摆新闻吼，你若有一种家己观念吼，你就知影，咱来比报纸，你无同款的报纸，伊的立场无同，你家摕出来比，你大概会当了解讲，迄、个新闻到底是咧讲啥？你来看一个模拟共军斩首，总统撤离，共军斩首总统，啊，表示什么话？表示台海要发生战争啦，啊，无伊才会做一挂预言。伊做预言就是表示有一挂设定预期，讲以后可能台湾会发生战争。啊，迄直升队首度降国防部，有无？咱看到啊，这个新闻是同款的嘛，有无？这相片都同款的。啊，这两个新闻你看看，这是有啥物款的？意思比较变，咱再来看这嘛，这虽然较远，但是你个慢慢啊，你会去了解。咱台湾做侪新闻，甲日本、甲中国、甲美国的新闻拢有关系，所以你爱甲搭配。AIT 前处长证实陆战队将进驻，强调不是驻军。这种媒体吼，伊做到用这个修辞学，伊做到用这个方法哦，哦，你对这个新闻的敏感度甲迄、那个甲。感受降低啦。头前即句话就是陆战队进驻 AIP 的即个新的即个基地是真实的代志啦。啊，后壁即句话强调不是驻军，伊在削弱即个新闻的敏感性。啊，迄是驻军啦，人大惊小怪啦，当然闽南大惊小怪啦。啊，你若来遮有上过课，你大概你会去注意即种去敏感即种事。啊，这足奇怪的新闻就是，但这个代志发生的时阵，记者去问 AIP 前处长，想要去问前处长，但问现任处长。我头拄仔讲 ，AIP 是一个足角色足特别的一个机构啊，是单位，因为现在拢咧发表声音，一个代表美国的意思。AIP 伊讲出来话，大概拢是美国的意思，美国的利益。所以，即卖伊问前处长。前驻场看不要紧啦，啊，伊若现任处长，伊就甲你引诱我啦，哦，来，佮赶快 AIP 的新闻嘛，美国陆战队驻守 AIP 即股真的啦，后壁即股就他都在赶快意思，汤少成讲类似保全性质啦，啊，上面几口单位也请到陆战队来做保全，那无去甲想看嘛，想到一个基地，啊，请到陆战队来做保全。那以往咱想讲，保全就是迄种
连身体连较勇，走得较紧吼，啊，摕一个真本有无？啊，咱上运钞车迄款，咱大家迄款，迄条战队受的训练是搁特别无同的。过来，咱来看这个，有无？美军陆战队进驻台北 AIP， 为日后撤侨铺路。咱在到末咧三米，伊是一个撤侨的动作。啊，美军来遮要撤侨，啊，啥物？发生啥物代志要撤侨？战争啊！啊，为啥要撤侨？伊标明伫台湾活了好好，伊才要撤侨，要战争。你若看一寡战争片，就知影。伫迄个中东地区一寡迄个美国的大使馆哦，伊迄是有迄个军队驻扎伫迄个大使馆内底，咧保护迄当地大使馆。所以你若是美国公民，伫遐出了代志的时阵，你冲入去大使馆，伊的军队有先甲你保护。啊，迄个是国际、国际甲国际之间的一寡条约，也是讲一寡即个规定，国际法的规定。大使馆某一种偏度是即、這个。因为美国的一寡主权的上顶伫遐进驻伫遐，啊，迄、那个范围内底，你袂当改弄、改拍，吼、哦。来，咱再来看这船 AIP 驻陆战队，迄、那个船的意思就是共款，它倒在后壁，啥物啊？类似保全性质，迄、那個、意思共款啦，吼、哦。但是即几个新闻，互咱透露一个真实的消息，就是。AIP 真正有美国的海军陆战队入来，这件是事实。啊，后壁安怎解释？迄就是西人家己的立场，也是讲伊无法度，伊无法度讲。照你讲一个官员吼，若是记者甲你问讲，哎，听说什么什么说，其实你会当卖回答，因为是听说的嘛。啊，但是伫伊的方面，伊若真正确认到这个消息的时阵，伊个有一挂反应，啊！你看，伊讲啥物话？没有权决定船进驻陆战，啊，没有权决定。咱等下来问这个问题，没有什么权？为什么没有权决定？咱看这新闻，去了解啊，开始去挖啊。但是挖台湾的这个媒体拢未去挖这个新闻，因为挖伤深哦，就挖着地面啊，就撇开啊，当然切开。啊，是安怎想呢？所以，当时政府伫只讲足久，讲台湾还佫美国军事占领台湾，足侪人铁铁唔相信，足侪人无法度相信，哪有可能？咱即摆毋是一个自由的国家，咱会当选家己的总统嘛？咱是一个民主的社会啊，哪有可能还佫美国军事占领？干那即点，足侪人拍拍个拍拍。但是咱讲的事实就是。台湾还未结束这个占领状态，有新转合并条约是强调的，但是台湾的问题还未解决。啊，第四个讲，咱即马不上不下，你知道无？咱即马摕着迄个中华民国的假护照，咱讲的假的意思是讲迄本的迄个真是毋是真正的，是咧讲迄个效力，足侪人唔承认啊。啊！你讲迄是真诶，迄有效力，人承认。安尼，咱来问讲，啥物叫做中华民国？啊，中华民国敢是台湾？多侪人即个答案都足够少。我有人讲是，有人讲毋是。啊，因为1979年安怎发生啥物代志安怎，就足侪种解释。像台湾人对一件代志、对一件事物、对一件物件诶定义，遐尔啊无清楚，遐尔啊混乱。因为这历史的关系，啊，所以现在咱若从头仔去看，吼，头仔去了解，这种观念慢慢啊就建立起来。啊，结果呢，咱直接上到尾啊，叫人讲啊，恁这拢在骗老人的啦，骗遐头毛白的啦，有年岁啦，所以较好骗，少年仔拢袂骗，拢骗袂起，啊，毋是安尼，少年仔拼生活就袂富啊，靠时间去来遮上。叫人家干呐，要为着生活拼三顿，来遮上课，伊不如去摆夜市啊，去摆摊，搁较赢。因为咱即摆规个体制吼，甲咱的少年辈压力足社会阶层。你想一个月3万块，
比我都结婚要生囝要饲家，你敢想着好？可能屏东高雄会使，可能台南会使。你若去到台中以北，差不多拢足恶啦。啊，现在一日若要走来新竹上班，走来台北上班，因为伊创造的机会较侪嘛。啊，规个台湾的结果是足奇怪的，足奇怪的。物资一直起，油价一直起，油价若变起，物资就跟着起，啊，结果薪水无起，啊，你两叫袂得啦。咱来看一个影片吼，这影片真新鲜。
伊看到伊所感受的，拢是真实的历史。啊，到尾不要起来的时阵，开始咧无共款，但是咱无意识到，迄半杯最值得的是一开始。所以，咱到这乌咧白啊，伊就是拄到迄拄开始迄个时阵，细汉有经历一段真实，空实是一个足真实的历史，也是讲自身细汉的经验，迄足真实的，伊记了足深，伊知影空实。但是伊迄时阵的认知无受到教育，伊后来的教育就是迄个倒半杯水，所以会有一寡真的正确的，有一寡假的无正确。啊，到阮即代后一代遮的吼，就是规杯水，咱拢是透过迄规杯水咧看历史，所以规个方向弯倒变。即影片咧甲咱讲一下，啊，迄杯水是啥物啊？迄个杯啊是啥物啊？咱认知错啊！迄、那个杯仔，迄杯水就是教育，就是媒体。你内底，啊，咱若有法度知影讲，迄个原理是啥物？哦，迄个好像折射，伊就是亲像迄个焊件咧，伊会甲规，某一个距离，伊会甲规个物件完全倒变。啊，咱若知迄个原理，咱就有法度解脱倒转来，甲咱即摆看到新闻解还原伊原来的迄个意思一样，哦。啊，今仔日咱在概念中的问题，错乱的遮，咱两款物件概念都绑做伙。阿伯啊，伊做前车，迄个时阵日本人要走，中国人要来。啊，咱即摆是即、這个时阵，咱讲迄边的中国人做歹，叫咱袂记遮的中国人嘛做歹。咱甲留伫遮的中国人，甲当做是做好。啊，错乱的。中国已经死，咱敢知？啊，死外久啊，咱敢知？咱唔知呢，足侪人唔知呢。伊种同我中国民族，咱即款钱顶个拢印中国民族透死，护照啊，中国民族透死，吼、哦，永远活在心里，有无？咱来看吼、哦。是，就告诉大家，到底。我们怎么样给1912年成立的所谓中华民国来定位？谁都没有否认呢。1912年，清朝告一段落，中华民国成立，大家都承认了。可是到了38年以后，1949年，中华民国还有没有？照着世界史的说法，照着。中华人民共和国的说法，照着我聊的说法，中华民国没有。可是，照着在台湾的蒋介石他们这些党羽的说法，中华民国还存在，只是到了台湾。我给大家展示过我那个资料，那个资料呢，就是蒋介石的一个秘密资料。蒋介石在1950年。3月16日，十三号有一篇秘密的演讲，叫做《复职的使命与目的》。请注意哦，这是蒋介石的亲笔字啊。他里面谈到，他说：“中华民国亡国，中华民国亡国，中华民国亡国，中华民国已经灭亡。”告诉我们，1950年3月13号。蒋介石的秘密谈话里面，他承认中华民国已经没有了。可是这个真相，他当然不会告诉台湾的全体的这个中国同胞。他说中华民国还存在，这么一个幻觉，我告诉大家，一直延续到今天。有一部分人还相信中华民国还存在。李敖大师吼，算我个人个人上的一个中国人，因为伊学习吼，我对我来讲啊，吼，我会感觉伊算介饱，我算介尊敬，毋是所有中国人拢真歹，你知道？吼，啊，毋是所有的日本人拢做得好，吼，咱哪有这个观念啊？啊，毋是台湾人就拢好啦，吼，台湾人嘛是有做歹的，吼。二来，咱上个要紧的是啥物货？甲台湾甲中国。中华民国切断嘛，
啊，咱来去达到迄个父子的什么目的与使命吼？就在这所讲的，1950年这个时间点咱要记好，因为当然有一挂资料要来看。咱想在食力的认知问题上面，你知道？咱想到伊规个头壳内底拢底中国个物件，大中国主义、大中国思想一套物件，一套物件是中华民国国民党编号来的，咱饲的。啊，咱台湾是，咱四个拢在讲台湾啦。咱到出国过的经验，敢有？敢有？有去到别个国家有无？好啊。我有一摆去迄个印尼开会，哦，啊，咱看到我就直接讲中文啦。哦，我甲你讲，咱东南亚有出国家吼，真正都要求的。我去吼，会开始教我讲中文啦，教我看换言语的哦，咱最真正赞的吼，最咱就讲话这个国家对你最优势。我国家买手机啊，啊，你爱我钱，要教我叫你教我看，还是你家己教我看的？啊，你无互伊袂使哦，你无互伊就我靠路人来维持，哦，不得你一两个50块要互伊。啊，以前那个国家。因为老母北京人，啊，伊老爸是印尼人，啊，结果呢，我后来才知讲，遐有迄个台湾过去啊，伊嘛是移民，讲去遐做生意的，算讲台侨对啦。伊看了我来讲，你要小心这些人，这些人就是那种偷抢拐骗，要小心的，你的东西都要保护好。伊直接讲，爱讲讲在咱台湾。啊！我要离开的时阵吼，有一张单啊，就是迄个行李内底物件吼，啊签一张单，迄张无签。结果我到伊迄移民局咧头前，伊讲啊，你无签哦，你去后壁排队。哦，啊，咱有受过教育啊，对不对？啊，就乖乖排队。排，到排到第五个时阵，伊用英文甲我讲讲，你了浪费我一段时间啊，爱就搞伊安尼，你爱付我一寡物件。我讲啊？我头一摆拄到这呢，啊是安怎？因为伊起本钱是，咱无甲你讲到啥物国家，起本钱是，因内底人就拢甲我讲，你起本钱是吼，会当对伊身躯顶开。结果呢，我身躯都剩100块，抓住，我就退出。我就问你讲，啊你怎搞？伊讲凊彩，我交你100，我肯作惯，啊你甲放落去背落。啊，结果吼，啊，算我老大呢，伊会咧甲我拍电话。伊讲以后呾安尼啊，以后我袂瘾来啦，以后呾安尼。啊，所以因咧国家就是啊，我毋知要怎讲。啊，啥物事台湾出？因为我出去拢人带上我台湾人，因为我开迄个会议内底有中国人，跟党派，香港人跟党派。啊，迄个会议我呾算某一个天。都的国际会议，因为无共款的阿来的代表嘛，吼、哦，我开的是啥物？咧讨论人权的。叫我开会的时阵吼，当咱代表台湾咧讲话的时阵吼，迄、那个香港伊代表北京，伊就讲恁这袂使讲话，伊就阻止恁讲话就对了。我若无睬伊啊，吼、哦，所以台湾讲我反正我无咧甲伊笑啦，我就继续讲我咧。但是因为大会是受到遮个控制，所以就把阮咧讲话的时间缩短。啊，伊做明显的哦，你若无出去，你拢袂拄到这哦。你伫个台湾，咱过了足舒适，但是你出去时，像咱台湾人会足强调咱是台湾。你敢捌看过美国人向问讲，啊，你是美国人还是英国人？无啦，你看袂拄到这种问题。咱看问你奥巴马讲，啊，你是美国人还是非洲人？无人问你问。是安怎？因为人本身吼，伫国际社会无一个国际的迄个人格的认定啊，无迄个国际的迄个人格。哎。对。嗯。
表什么货？迄个字啦、啊，迄、那个公司是一个财团啦，是一个。对，伊公司是一个财团，是一个伊是互这个公司保护掉的。伊毋是代表伊个人啦、啊，伊只是伊公司派伊做代表公司的，所以身份的身份是无共款的，迄身份是无共款的，吼、哦。啊，谁人有这种物件？台湾嘴啊，咱世界拢有人讲咱，咱要帮助世界人分别讲，阮毋是中国人，阮是台湾。这是咱的困境，啊，是咱两边的困境，啊，就七十年来做事，哦，就七十年来做事。啊，其实，恁老师讲恁老师迄种经验，我知影，伊有足侪科技公司，也是讲足侪咱讲诶迄个外商啊，种。当然去遐食头路，拢袂有即种问题啊。嘿，因为外商派你去，你就是代表迄个公司啊，对啊，对啊，嘿啊。啊，这就是我拄仔讲诶，迄杯水，迄、那个杯啊，吼、哦。啊，咱来看吼、哦，这足早开始啊，我甲伊资料找出来吼、哦。这是去年啊、前年吼，迄、那个微调课纲迄个事件哦，新闻炒甲。微调课纲，啊，你注意甲看这个课题吼，常常可以听见很多说台湾是台湾人的，大陆回大陆人，大陆人回大陆去，这句话令我很不懂，为什么台湾人是台湾人的？但台湾人和大陆人不都是黄皮肤黑头发的中国人？为什么要分得如此清楚？伊甲台湾遮的所有的住民甲因中国人拢甲人做伙，讲我这黄皮肤黑头发的其中中。你敢有同意这句话？你可能无同意，你可能无同意啊。但是无论安怎，这个文章、这个课本已经下伫这个国小，咧教咱的后一代。你感觉咱后一代敢分得出来？分袂出来啦。如果说台湾人是台湾人的，不免令人什么叫做台湾人？伊即马这个课本在甲你点伊，啥物叫台湾人？迄、那个点伊是伊这个作者写，是我讲的，还是正解？啊！恁想的拢假啦，所以伫教育甲媒体内底，就一直开始咧做这方面大中国主义、大中国历史观的这个洗脑。哦，今天的台湾人都是由大陆移居过来的人的后代，干嘛呢？根本拢在写嘛，这个干嘛是拢在干？啊，即卖问题来啊！最近阁有一群迄、那个咱讲原住民哥啥款，拢走去中国咧认祖归宗。根本就拢无关系嘛，走去那个政治戏嘛，哦，由此可知，知道台湾人根本是由大陆过来的。可知，既然大家都是中国人，当然恭喜中国人啊，根本不应该以这种狭隘的地域观念来界定。像我们，你注意看一句，像我们今日在台湾出生的人也是台湾人啊。对于大陆上一切十分陌生，怎么能说台湾人归台湾人，大陆人？你看这两句话，你就知影有啥物新闻。伊是1949年迄个时阵来遮留伫台湾的人民，中国人民，因的后一代人，因为伊伫遮出世，所以伊认为是台湾人。啊，因甲中国迄块土地无啥物感情，所以才会讲这句话，讲对于大陆上一切十分陌生。啊，这个物件哦，伊佫讲哦。说台湾人是归台湾人，大陆人归大陆人，这是一种分化我们的伎俩，公然那个分化啊、哦！大家同在一条船上，若是不能同舟共济，一旦船翻了，谁也逃不了。更因此不应如此区分，大家同是中国人，流着中国人的血液才是最重要的。什么人在跟你流中国人的血液？因来遮甲咱套人啊，变做咱后一代就变做拢老个，啊，这七十年啊呢，这种物件套袂开呢。当然，咧直接咧讲这吼、個，是讲恁家有亲戚啊，有人有迄、那个，咱讲所谓的中国难民，遐个新妇啦，遐个囝婿啊，你等于着甲伊切断关系啊。讲迄、那个在迄、那个台湾海峡无看过啊，去跳船，毋是叫恁定安尼啦，啊，即
即摆伫咧讲一挂历史的成因，啊，你该分析迄个物件，哦，啊，迄、那个定义家己无清楚，啊，这是课本咧教的啊，啊，真正历史无教，拢教即套啊，哦，所以过去有一句话嘛，有长山讲无长山嘛，啊，迄句话其实嘛是国民党内较有的啦，哦，迄句话嘛是国民党内较有的啦，因为迄足趣味哦。有登山跟无登山嘛，你洗落来后一代你嘛无登山，无登山嘛，对不对？你嘛是拢是迄落平埔嘛，在地台湾嘛咧洗嘛，啊，愈洗愈洗到尾啊，你身躯顶的迄个 DNA 也是讲中国来自中国的血，应该愈少。啊，我算顺中追远，拢是迄个中国，拢为中国去的，哦，拢你祖先拢认迄个认去中国的，啊，你的。你的阿嬤、老母这边，你拢无认，对不对？哦，